给劲儿了。他刚一下手老疼了，哎呀妈，这捏两下子还好点了，不大会儿，感觉这脖子好像可松快了。有点割不过来了，他可以做手术割掉。这个那个的，你俩咋签的？是谁签的？他俩是相互自个儿签的。啊，他做手术前我就给他签的，他还没进去，他把我的东西这都签了。啊，这麻药一打，咱们没感觉，麻药打完咱就直接懵了，啥也不知道了。他是全麻呀，等你针俺一下，全麻呀都俩小时。全麻啊，全麻呀，全麻，啥也不知道了。针俺一下都俩小时过去了，不知道咋过去了。我就感觉我刚闭眼呢。吃点能吃的水果，还解渴，还解腻儿。做完手术就是怕咳，怕打喷嚏。哎呦我去，要吃。快点接关窗关门。流鼻子，别弄不喷了。太难受了，现在。不行，他使劲揉鼻子，别让手打了，你这整的是，哎呦天！你捂那块儿。这是嗓子痒。你喊清嗓子啊！白天那玩意儿，喊一个好不好？哎呀妈呀，俩喷嚏打冒汗了。是的，憋的都直冒汗了。脑袋疼。打完喷嚏真的脑袋疼。哎呀我的妈呀！缓过来了。吃个清嗓子，吃不吃？对呀。哎呦我操！憋冒汗了，哎呀妈呀！我就害怕咳嗽，我一咳嗽还打喷嚏，就没有一回不咳嗽不打喷嚏。光咳就够疼你的啊！这刚不疼，一个喷嚏又疼了，疼死我！躺下呀，喝点水。喝点罐头水。喝罐头吧。那小时候吃点干的，我吃不完。哎呦我的妈！渴死我了！我给你抠抠。这样。你上完厕所站起来晕不晕呢？晕，但是站2秒缓一缓就好。蒙着你。再来一个。我就说你要感冒还要打。不能了。盖上点吧。那个枕头得往下拽一点吧，脖子那块腾空着。对，脖子。你拽。对。它缓一下子。对。是不是太高了？不高。对。打通了，开始。
这俩喷嚏打的比上厕所都累呀、上厕所没累着，打俩喷嚏累一身汗。上厕所都够累的了，蹲那都起不来了，腿都软乎了。完了回来又接连来俩喷嚏，这家伙雪上加霜。一下午没打喷嚏，这会儿都不疼了。俩喷嚏打的一下又回到解放前了，又开始疼了。哎呀，又得缓一会儿。躺着歇一会儿吧，一会儿5点钟还得去透析去。我今天补了3瓶钙，一瓶5个小时吧，3瓶你算算，得补到几点钟去吧？他这钙得慢点点，点快了心容易难受。今天这不又得打到明天早上去啊？一会儿还得透析，就这个手透析，那只手打钙，我的妈呀！2只手都不能动了，我的声音都成这样了。医生让我要少说话，养一养我这个嗓子。唉，我就是忍不住要说，话太多了。好啦，不说了，我得来休息。